游的第32天，我们来到了青海的一片荒漠，方圆700里毫无人烟。这个傻狗趁我不注意又跑了。哈春，你个傻狗，给我回来！你再不回来，狗腿给你打断了！你听见没？回来啊，傻狗！哈春，阿迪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，累死我了！你这个。 水洗洗，阿楚，你也想喝呀？你想的可真美！你刚刚在前面傻跑的时候，你怎么不渴呀？给你带了水，喝吧。那傻子他又跑了，你个傻狗，回来呀！